刚刚妈妈给我拿了两盒药，我老是咳嗽，我就不吃，我要给小柏林吃。哎，小柏林，你干啥呢？玩小金鱼。玩小金鱼，嘿，我要把这个药药给小金鱼吃，把小金鱼给毒死。别毒死，嘿，我要拿出来这颗药药，可苦可苦的给小金鱼吃。哎，嘿，这里还有盒红色的，更苦，我要全都给小金鱼吃了。啊，小柏林快看，我要喂它嘴里去，吃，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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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。小红点点小心闪着让妈来。又让小朋友点小红心加号啊！小金鱼跑哪里去了？手机前的小朋友，快警告你们呀，不许点小红心要加号，让妈妈来回打过来。哎呀，我的天！这个臭金鱼竟然又跑这个瓶子里面了，怎么有个小朋友点亮这里的小红心了，又把小加号给点消失了。小朋友可别点，再点妈妈就来了，我得赶紧把这药药装起来，别被妈妈发现，发现会打死我的。小朋友可别点哈。哎呦我的天，哎，这里有颗药药，我放到这个瓶子里面给他吃，那那那吃了吧。嘿嘿，这个也放进去，那那那吃了吧。小宝你不要拿，给小金鱼吃，毒死他。小宝，你快看，小金鱼正在吃药药，我跑了。小宝，你啊，跟妈说哭什么呀？啊？姐姐把药放进小金鱼的碗里了。姐姐把药放小金鱼，我的天！哇，小朋友赶紧救救小金鱼吧！赶紧点亮这里的小红心小家伙，咱们去给小金鱼换水。我的天哪，这个臭丫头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打开水，打开水，打开。哎，我们把小金鱼倒出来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哎，这里面的水不能用了，这里面有毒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哎呀，小金鱼赶紧重新来，重新来。还有这里还有药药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小金鱼进来。哎呦我的天，小金鱼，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这次小金鱼差点跑了。来，我们接上水。哎，我怎么看里面还有个药药？哎，在外面的是不是？哎，是的。你姐姐这个臭丫头，我非得打死她。哎呀，小金鱼终于喝饱水了。你看这里面的，这里没有药药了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哎，谢谢小朋友给点的小红心小家伙。谢谢。哎，关上水。小柏林，使劲谢谢小朋友。来，谢谢。谢谢小朋友。哎，对了，谢谢。现在小金鱼他终于活过来了，你看。对。